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使用耳穴疗法来治疗咳嗽。咳嗽是临床非常常见的这样的一种疾病啊。那么相信我们很多同学都得过咳嗽啊，特别是到了秋冬寒冷的季节啊，那么这个一些年老体弱的老年人或者是抵抗力差的孩子以及这个肺系疾病的患者几乎不敢出门那么给生活带来了极大的困扰。那么从中医的角度认为呢，咳嗽是由于肺湿宣降、肺气上逆作声引起的那么西医认为呢，它是一个气道反应性的炎症那咳嗽呢，既是独立的疾病又是临床上一个常见的症状，可以伴发多种肺系疾病比如说支气管的哮喘比如说急慢性的支气管炎比如说肺炎、肺结核等疾病那么我们这里边强调的呢，耳穴治疗的咳嗽呢是感冒初期引起的那么这个单纯的咳嗽也就是我们肺系疾病当中它有三大主症包括咳喘痰三大主症。那么使用耳穴治疗的呢，是临床上只见到咳也就是没有痰没有喘感冒初期这个比较常见这样的症状。那如果病人除了咳嗽之外出现了喘促的出现了这个喘促出现了呼吸的困难、张口抬肩，或者是出现了大量的这个卡吐浓痰，那这种情况下呢，都不适合单纯使用耳穴来治疗那如果是对于感冒初期，那么我们只使用耳穴来治疗呢，它会很快收效而且呢，病人能够很快恢复那么还有一种咳嗽呢是慢性的咳嗽那么《黄帝内经》最早提出，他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也就是除了肺以外呢，他又提出了肝咳、肾咳、心咳、胃咳等10种咳嗽。所以其实中医讲外部治癣，内部治喘其实这个癣和喘都是非常难治的疾病。那其实这个喘当中也包括了咳。那如果是长期慢性的咳嗽呢，如果这个干咳没有痰和这个哮喘的发生，那这时候也是可以使用耳穴来治疗的那么当然它在临床上治疗的周期就要更长然后需要辅助其他方法。好，那么下面呢，我们来学习一下对于咳嗽的治疗如何在耳朵上来取穴。